再也不跟柳阳郡主打架了，我再也不敢了。受伤了没有？没有。痛！我看你以后还敢不敢打架了。是柳阳郡主先打我的吗？狗咬你，你咬狗吗？应该要回去的。哎呀，行了，我不咬就行了，你别用这种恐怖的眼神看着我嘛，我害怕。你可知道，柳阳郡主认贵妃娘娘做干娘，当今太子就是贵妃娘娘所生。你今天跟柳阳郡主打架，就等于得罪了她背后的皇族。啊，那我会被砍头吗？现在知道怕了。我是你的宠物，你是我的主人，你会保护我的，对不对？惹了麻烦就说自己是宠物。我让人给你准备点水和毛巾，你自己梳洗一下。哎，不用了，其实我自己擦就行了，不用麻烦你了。你该不会像猫一样害怕碰水吧？没有啊，我不怕。哎，我自己来，我自己来就好了嘛。哎呦，过来，过来。你还要擦哪儿啊？我自己来就行了嘛。哇塞，你干嘛？你求婚啊？手，手。你们古代人，这不是男女授受不亲的吗？你这是干嘛？难道你就让我看着你这副样子在宴会上，对吗？另一只手。把鞋脱了。哇塞，你脱鞋你。你还是出去吧。我自己知道他。出去。哇塞，今天让我脱鞋，明天该不会让我脱衣服吧？